随着天气渐渐的变冷啊，人们都穿上了厚棉袄，这个八爪鱼也不例外啊，它也怕冷，它找到了一个大轮胎藏在里面，没想到卡住了，咱来帮它一把哈，给它弄出来。我是头一次见这么大的八爪鱼啊，不知道你是不是头一次见呀？如果你要是头一次见，记得往这个八爪鱼身上使劲的戳2下，使劲一戳啊，然后再评论个666。这么大的八爪鱼真带劲啊，真过瘾！记得加上一个关注，带你赶海抓海鲜了。